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正月14公视台记台下暗新闻，我是陈雅纯。首先来关心今日有啥物新闻重点。这届大选，民进党佮选调总统，学者表示，中国会佮对咱展开军事施压，而且伫咧经济方面嘛对台湾进行威逼。赖清德和小美琴当选日台交流协会，随来台湾祝贺。美国总统拜登嘛派政府国务卿、甲前国家安全顾问，还有 AIT 主席来台湾。鼓山岛的外海今仔中昼发生火烧船，两个船员跳海逃生，互附近的顺风艇救着。这火烧的原因也搁来调查。新闻头起先来关心，昨投票日，咱台海周边敢若4只中国军舰，也有一粒气球来侵扰，明显比以往较减少。不过，学者表示，这届是民进党佮选赢总统，所以中国会佮展开军事施压，而且未来4年内，中国可能会伫咧经济方面对台湾进行威逼。台湾2024大选投票即天，国防部公布伫台海周边查到4只强舰，也有一粒中共空飘气球超过海峡中线。伫暗时11点出现20分钟了消息，对比以往明显有较暂zad。不过学者是讲，民进党赖萧培胜选，中国会开始伫军事对台湾施加压力。中共两会召开之前，它强度跟频度会逐渐升高，然后从3月一直到520赖清德就职这段时间，大概是频度跟强度会是最高的时候。这段时间，共军的军舰应该是会贴近12海里线了。郭友仁分析，第2款议题，赖清德会面临比蔡总统任内更较大的中国压力，建议执政党也是无法度甲中国建立公开机制，必须建立台面下沟通管道，通防止误判。若是经贸方面，台新金控首席经济学家李定武是讲，中国上急的方式，若全面停止ECFA法优惠关税，是对台湾启动贸易战，呼吁新政府应该先设想对策。不过，也有专家是讲，中国亲像真重视，但互在野党800多万票，所以未需加强制裁台湾的力量。在520之后，台湾的整个产业或经济的状态，会随着中国不断的就是会有这种所谓3温暖的效应，会反反复复的不断的用这些萝卜跟棍子之间，在台湾的经济上面给予很多的这个压力。安慧心分析，北京当局素来应该密切注意赖萧培因的做法，做出相对应的威胁手段。未来4年内，恐惊会以切延长的方式对台湾进行经济胁迫。记者综合报道。赖清德和萧美琴当选后一任总统，日台交流协会甲日华昆访问团随着来台湾表达祝贺。另外，美国总统拜登嘛派政府国务卿史坦伯格、前国家安全顾问哈德利，也有 AIT 的主席罗森伯格因暗来到台湾。在胜选第一天，看到日台交流协会会长戴桥公区来访问，民进党总统当选人赖清德主动给南来致意，感谢好朋友专程飞日本来台恭贺。我非常荣幸能够得到大甲光武会长代表日本亲自前来致贺。いよいよこれからまた台湾と日本が手を携えてですね、東アジアの発展と世界の平和のためにですね。代表公区甲日华庆丰团也拜会蔡英文总统，表达希望台日关系应继续稳健发展。美国方面，总统拜登派回国访各界代表团，包含政府国务卿史坦伯格、前国家安全顾问哈德利甲 AIT 主席罗森伯格，14暗时也要到台湾，15甲台湾各界政治领袖会面，传达美方对台海和平稳定关心。不过，拜登面对提问，只表示未支持台湾独立。从现在到520就职典礼呢，双方应该有很多的坦诚的这方面的交谈。中国国台办表示，台湾选举结果显示，民进党明代表主流民意，无法度改变两岸关系基本结构甲发展方向。陆委会回应，事实证明改选无法度有效果，呼吁中国尊重选举结果，理性看待两岸现象，在无说前提之下，甲咱进行沟通对话。记者综合报道。
新北市长侯友宜即届请假去选总统选无调，民众嘛发起要甲罢免的行动。侯友宜是向市民来回息咧，佮强调会加倍来拼市政。因若这要罢免侯友宜的网络社团已经超过7万人加入，若要甲罢免，同意票至少要829130票。其中有28列是给3义县，剩下4列是未来延伸8的用的。好，所以就是透早就算是三兴线三级机场，国民党侯友宜败选了后，马上恢复市长身份，上班走市政，佮为请假选举向市民回息咧，强调未来伫市政会加倍奉还。我要在这里给新北市的市民说一声抱歉，未来我一定会加倍奉还，全力以赴，让新北市的建设永不停歇。下午是去设置顺势东行路穿过国道工程，强调为护用路人行车安全，时间要较注意。市政行程满满，侯友宜用实际行动加倍奉还，只是面对败选责任，也强调伊一人扛。怕不要无搞，没有办法完成胜选政党轮替嘛，所以我是要负起所有的责任嘛。不过，民粹社团也要发起罢免新北市长行动，而且社团人数已经超过7万人。因为他在新北做得不错，你反对吗？对，支持吧，对啊，代职参选。这摆总统大选，侯友宜伫新北市摕到86万票，甲2022年市长选举115万票，减少不少。根据规定，罢免砍山除了同意票要高过无同意票，同意票要超过原选区选举人总数75%以上。若要成功罢免侯友宜，至少需要同意票829130票。面对罢免的声音，侯友宜今年继续勤走市政，渴望找回市民的信心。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即届选总统选无调，党主席朱立伦就互人点名爱请辞负责。那民众党这边区域立委拢总输去，显示基层的实力不足。蔡壁如嘛讲，党内应该爱来检讨。另外，赖清德是成功互民进党继续执政，不过国会无过半。学者就表示，恐惊会阻碍施政，而且应该爱检讨是安怎会流失少年选票。大选结束，国民党总统选书，按过区域立委成绩袂歹，国重回国会第一大党的地位，按过哪有检讨的声音？前国民党发言人萧敬言开第一枪，点名党主席朱立伦应该负起政治责任请辞。除了主将要检讨之外，总教练本来就应该要负责。那请问为什么这一次朱立伦不用下台负责？朱立伦发表声明，为含无政党论题，按过无讲个人是不是请辞。你会跟绿营合作还是蓝营合作？在立院的部分。等一下开会再讲。败选期间，就随找党内部分区立委开会，研究未来国会策略。不过，瓜文题的总统票超过300万，区域立委总数凸显基层实力无好。落选的蔡壁如要伫台中继续拼，嘛讲党内一定都要检讨。应该大家会静下心来，经过这也给一点时间，那党内会开始收集一些意见，那作为下次改进的一个方针。民进党赖清德延续劣势执政，突破8年任期的纠缠。韩国总统得票率40%，国会嘛无超过一半。学者分析，上少数政府恐惊会冲击施政效能，民进党嘛应该检讨是安怎会流失青年选票。很明显的，这次民进党可能流失一半的一个连续选票到柯文哲那边去了。我想民进党必须要好好去做一个重新的一个检讨。学者认为，民众党开创生存空间，除了利用国会关键少数真好运作，地方组织实力爱加强，才有机会突破困境，避免党的消失去。记者综合报道。虽然这摆大选国民党成做国会上大党，不过伫咧高雄、台南、嘉义县市，抑阁有屏东，也是拢总互民进党赢去。看起来，这几个铁票仓抑阁真歹，互国民党叮当着。而且，即马嘛出现互高雄市长陈其迈来接任行政院长的声音。选后头一天就开始写票，高雄立委当选人黄捷头一遍参选就选赢，是新一届上少年的立委，也无辜负市长陈其迈小天跨区空降成功。未来会阁加征高雄市长韩国瑜变做新董事，因的记者引起关心。那现在。冤家路窄，又要在立法院相逢了。那我觉得这也是一种命运吧，就是势必要到立法院再继续做很多的攻防。第三选区国民党李美珍对民进党李碧雅是一路激战，不过那样也是无法度突破立赢伫高雄那定金同款的白色立委。民进党比较会选区，
尊重选民的选择，希望新时代让他们继续改革，继续努力。那我们在后面跟他们 support 嘛。那赢检讨无够拍拼，希望新世代改革。历赢副选大功臣是高雄市长陈其迈，展现地方的实力，接任各区声音真济。连任的立委也变做2026年高雄市长热门的人选。我必须先把凤山要推动的事情，先把它推动得更好。那未来的规划，我想有很多的变化。暂不用去考虑这些了哈，对我们来说就是把所有现有的工作做好。同款台南区立委也全部是民进党摕到，市长黄伟提无要搁连任，6席立委敢有人要来选，个人有个人的想法。谈这个其实有点早，但是大家也知道我已经准备很久了，然后那履历是一个很好的选择。还没有想到下一场选举啊，我认为民进党比较严酷的考验是接下来的新政局。嘉义县市以南虽然民进党摕到全部立委席次，不过国会无超过一半，这是小郑县市长接班人进前更较大的挑战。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国民党即届伫咧中部赢到真侪立委的席次，尤其台中有6个立委选调，台中市长罗秀燕骨力的辅选就受到肯定。另外伫咧中华有4位国民党的立委连任，南投毋但是马文君5连霸，另外一个席次嘛互由好选调。因有分林的丁学忠也是成功阻挡民进党的苏治芬连任。选立委成功了后，国民党立委当选人罗定伟透早坐机车用放送头沿路射票。另外，现任议员黄建豪嘛代表国民党选赢，展开射票的行程。上互人注意的也是伫中二选区，颜宽恒打败民进党现任立委林静怡，成功改变世面。所有的立委也都会协助市长。然后呢，也要在我们自己的选区，还有大台中的进步，都会尽最大的心力。中二选区选情激烈，颜宽恒选赢，互人认为甲2年前补选失利的民主赢倒转来，也搁再重回国会。台中市甲顶一届比起来，那赢伫8席的立委抢到6席，民进党为6席让2席，那赢改变台中的世面。外界认为甲罗秀燕的助攻有真大的关系，不过原来有头人认为爱更加重视民意。未来在立法院也可以成为台中的团队，甚至中部的团队。中华4席立委顺利连任，席次无变。南投县除了现任的马文君顺利得到5连霸，现任议员尤浩嘛打败蔡培辉。南投2席立委拢是拿赢，县长柯淑华助攻有个加分。中央地方一条线可以在友浩身上，来做一个最好的体现。下乡的时候，对南投县所做的承诺，我们会一一的去检视，还有要求。那是分林第1选区由国民党的丁学忠打败民进党现任立委苏治芬。苏治芬伫面册答文表示，人生的选战拍煞。虽然第2选区由民进党刘建国连任，不过伊坦白讲有改善的空间。民进党执政这8年，真的做了蛮多的事情，但是整个宣传宣导的效益并没有达到。大选结束，国民党伫中台湾立委的选战成绩历来，也是未来国会的第1大党。记者综合报道。这届不分区立委拢互3大政党总包，其他亲像时代力量、台湾基进拢无席次。小民参政欧巴桑联名就批评这政党票的标准上过严格，对小党太不利，所以呼吁应该修法来改善制度。预控指出，大选结束无分区立委34席，拿着被全体，民进党得票率第1，国民党第2，民进党第3，时代力量2.57%第4，小民参政欧巴桑联名得票率0.93%排名第5，不过时代甲小后民拢无下过5%分配席次的坎站。这次的政党补助款，很明显的可以看到，应该就只会剩下蓝绿白3大政党可以去拿到这个政党补助款，会永远呈现一种大党很大，小党仍然缺乏资源的情况。他所欣赏的小党没有能力获得5%以上的选票，那么这个选票会浪费的，所以呢，就可以把选票集中投给确定能够5%以上的大党。因为资源很少的情况，还有像是媒体能够给予的机会也是非常的少。另外，门槛过高也是一个必须要来改变的部分。这就是为什么时代力量这几年来持续的在推动宪政的改革。
政党票有2个坎站达到3%，每票每年有50块的政党补助金。5%是照得票率得到立委释出。时代力量要告别国会，台湾至今也无成绩，受阿明呼吁。今摆选择对小党发展不利，应该受法条纲限制。其实可以思考一下，可以就分开选举啦。因为在分开选举情况之下，实际上小党它的那个在选举中的那个能见度会相对来讲会比较高一点。学者认为，修法降低政党票限制，确实受限有难度，建议应将总统立委选举拆开，可行度较悬，对小党生存也较有利。记者综合报道。镜头转来看，宜兰龟山岛外海今仔中昼发生火烧船，大火烧甲真猛，而且直直冲乌烟。2个台湾籍的船员赶紧跳海逃生，好在在河附近的巡防艇救到。目前这火烧的原因也在调查。阵阵的乌烟冲到天边，乌烟当中火阁真猛。14中昼，侵破这渔船用防鱼号伫宜兰龟山岛近花海峡作业时阵，熊熊导火。为另外一个角度看，这只导火渔船伫海面上亲像火球共款。电线走火，还有什么其他的原因吗？再来就是那个引擎有时打油啊，油管打出来，包括跑到电压器那个加热。也是有这个原因。代志发生时阵，台湾礁省王船长驾驶红的船员马上跳海逃生。原本伫附近的巡防艇发现了后，也马上去救援，全力拍火。所有海巡表示，渔船大部分是茶或者是 SRP 起的，所以开导火。目前2个船员已经平安由海巡人员救回来，不过渔船用要烧了。今天的12点19分，进到海域的时候有发现大量浓烟，那随即我们就过去查看，就发现这艘船跳海的时候，我们有看到马上把他们救起来，人员都平安。我们用那个水柱来做扑灭那在现场也来观看有没有油污的污染，那现在都还没有发现。渔船伫外海上经过救援，伫下晡2点39分，总算将火势控制掉了。不过海巡艇依然继续在火当中，详细导火原因依然要进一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国道1号苗栗的路段，有一台游览车的驾驶，那像是精神无好，全塞车去弄河南，佮去弄到一台修路车，弄总3个人吊伤送病院。目前是已经排除食酒塞车，这事故的原因也在查明。事故现场留真长的挡车痕，轰弄到轿车卡伫国道内面的护栏，警消接到报案了后，赶紧出动，把这个车祸的3个伤者送医。那小客车驾驶为胸痛撞到那个方向盘，那女乘客为手部被玻璃划伤那游览车1名男性乘客表示他头部有那个撞到撕裂伤14早起7点外，国道1号路南116.9公里苗栗自求路段，一台由4、5查甫人驾驶的游览车载42个人的旅行团，透早由新北的三峡出发，要去后里看花海。经过这个路段，向去弄到正边的护栏了后，佮向倒边弄到一台轿车，造成2台车拢总3个人车着弄着受伤送医。因驾驶疑似精神不济，导致向右偏移撞击外侧护栏后，又向左偏移撞击左侧中线的另外一部自小客车。因为弄到正大力，轿车规个车头拢冒气，警方初步排除啉酒塞车，研判应该是游览车驾驶精神无好造成的。不过是不是有超时工作，也甲确实的原因，要搁进一步查清楚。记者综合报道。大选结束，部分民众出现失眠、焦虑等等的选举症候群。医师嘛讲，心肌塌的发生率有较增加，所以建议民众暂时莫去看选举的消息。2024总统立委选举结束，开票结果有人欢喜，有人悲伤，嘛影响民众的心情。如果我支持的落选，应该还是会觉得有点失望吧。但我觉得这是民主社会一定要有的过程。就是失望10分钟，然后就没事了，就准备下次选举了吧。朱湘新律师是讲，民众关心选情是好代志，不过伤过认真，恐惊影响生活，所以出现失眠不安这个选举症候群。部分医生嘛发现，政治人物拼选举一直讲话加减，拢会闹哨声的病母，甚至国外医学期刊研究嘛警告，大选过了后，民众心肌梗塞的发生率会增加4成2。
大选之后，这个5天之内，其实很多的人会有所谓的心脏疾病的复发，例如像心肌梗塞、心律不整，甚至有一些像是心碎症候群等等，其实在临床上都有发现。多数会发生在情绪上面，从情绪影响他的生理，那他可能会不好吃会没有食欲，就感觉好像自己有一个很严重、不可控的灾难想象。咨询心理师建议民众，选举了后若出现心内不安这个现象，应该远离选举相关的新闻，到户外活动筋骨，转移注意力。若是超过1礼拜，也是有失眠这个症头，应该考虑寻求精神科医师专业的协助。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嘉义新港的6年国画班学员，拢是55岁以上的老大人。即马因伫咧梅岭美术馆开办展览，希望会当展出这个老大人因对艺术的兴趣。用目镜来画叶仔了后，才搁倒伫画纸顶面。上课的老大人，大家拢静静看。老师讲，各种物件拢是画水墨画的材料，只要有创意，人人拢会当是画家。我去路边挽草啊。像这啊，还有花啊，还有类似啊，阮当的盘啊，小盘子我都摕来炖，炖了最好，个这样好。那个包包很美妙，它是用那个口罩，我们平常戴的口罩去画出来的。像讲用喷的啦，用印的啦，这呢对阮来讲一种用耍的方法来学，会搁愈欢喜。嘉义县埔子的梅岭美术馆内底，即马当咧展览100多件来自新港6年国画班校园的作品。校园为55岁到90多岁拢有。国画班为2019年成立到今，毋但举办真侪届的展览，嘛互老大人伫学画图的过程当中找到新的目标。我拢感觉真正欢喜啦，因为每一次的展览拢是推动咱要搁进步的力量啦吼。像阮拄则一个坐轮椅的，因为参与了这个课程吼，伊即摆变足快乐的，足健康的，靠着这个画图的这个疗愈吼，互伊心情慢慢吼，这2-3天安尼，慢慢行出迄个伊的心情的这个郁卒啦吼。老师表示，传统的水墨画对技巧、笔法都需要真长时间的学习。老大人透过印、画、佮有捏的方式来学水墨画，毋但互老大人好学有成就感，嘛互因伫退休的生活当中培养新的兴趣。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天气报你知，咱做伙来关心明仔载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13度至20度，中部地区12度至25度，南部地区13度至26度。东部地区15度至24度，外岛地区12度至23度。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记台下暗新闻，我是陈雅纯。稍等下请继续收看台湾技术铺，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